谁也没有想到，现役花样滑冰最美女神，中国滑冰界的颜值担当，19岁就拿奖拿到手软，被称为花样滑冰的劳模，她就是陈鸿一。她出生的家境很普通，但这丝毫没有妨碍她成为一个优秀的孩子。在3岁的时候，父母带她来到滑冰场玩，因为没有儿童鞋，她就穿着母亲的冰鞋滑。令父母吃惊的是，她学得很快，滑了几圈就会看到这样的成绩。父亲觉得这个孩子有滑冰的天分，于是一家人商量后就给陈鸿一报了滑冰班。父母给予了他很大支持和自由度，这让陈鸿一更加努力上进，特别重视自己的滑冰训练。由于条件的限制，就连商场的滑冰场都用上。虽然冰的质量不行，但是他却能够克服艰苦条件，迎难而上，终于在2018年成为国家队队员后，成为了当之无愧的劳模。一年参加18场比赛，只有5天休息时间，也用来进行更大强度训练。上天总是眷顾肯努力的人，在2020年，他获得了中国杯世界花样滑冰两个项目第一，同时也刷新了三项分数的个人最高分。虽然很遗憾没能站到奥运会赛场上，但是在我们心中，他依旧是一位优秀的选手。希望陈鸿一在接下来的时间里继续的勇往直前，能在下一届的奥运会中获得更好的成绩。对此你怎么看？关注名人那些事，下期更精彩。